大家好，我是文瑞啊。今天是2019年的10月31号。最近呢，在国内有一个消息呢，就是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就是什么呢？习近平他力推区块链技术。习近平呢，他以一个国家主席的身份哈，在一个非常正式的会议上，就是力推这个区块链这样一个比较前沿的技术呢。这个事情呢，很多人看了以后呢，可能都会有很多想法。哎，为什么会这样呢？原因在哪儿呢？大家会画很多问号。今天吧，我就来聊一聊我的一些想法啊。首先呢，我们先介绍一下这个区块链这个技术的这个概念哈，可能有很多朋友大家都知道，或者是能够了解一些。今天呢，我就用最短的时间，用大白话把这个区块链的技术呢给大家介绍一下，结合这个比特币哈一起来介绍，大家可能能够听得更清楚一点。这个怎么说呢？我们在平时这个走账的时候，在进行资金交易的时候呢，我们需要一个中心。这个中心是什么呢？就是银行，对吧？我们汇款也好，别人给我们打钱也好，我们买东西也好，所有的这些数据呢，都被存到这个银行的数据库里面了。我们呢，一般的人呢，会很相信这个银行。哦，这个银行当然是有信誉的，它肯定会保证我的资金的这种安全。但是呢，不一定。有的时候呢，这个中心呢，它可能就会被攻击了，对吧？被黑客攻击，可能你的这个信息数据就有可能被篡改，或者是这个银行因为种种原因吧，会把你的资金冻结。所以呢，这个中心呢，你觉得它很稳固，但它不一定像你想的那么稳固。这个时候呢，比特币这种基于区块链技术的这种虚拟货币，它就出现了。它强调的一个重点就是什么呢？去中心化。刚才我们强调的那个中心就是银行呢，我们就把它叫做银行的这个数据库吧。这个银行的数据库呢，我们可以把它看作是一个账本儿，对吧？这个账本儿，对吧？就完全由这个银行掌控着。那么在比特币这个系统里面的话呢，这个账本呢是在社区里的每一个用户里面手里面都有一本，大家拿着这个相同的这个账本，也就是说其中的一个账本被篡改了，或者其中一个账本没有了。其他的账本还是会起作用的。这样的话呢，你的信息、你的资金、你的比特币就会非常非常的安全。这个就是去中心化、去中心化的概念，大家应该多少都听说过吧？这就我就不多说了哈。然后呢，这里面到底什么是区块链呢？刚才我不提到了那个账本了吗？这个账本它就可以被看作是区块链。它这个账本里面的这每一页纸呢？这个每一页纸，它都记录着一定时间段的这个交易信息哈。这每一页纸呢，我们就可以看作是一个区块。比如说昨天，对吧？在昨天交易的那个信息，它会被记录在昨天那张纸上嘛？那就是昨天的区块。今天这张纸呢，就是今天的区块。明天的那张纸呢，就是明天的那个区块。然后所有的这些纸呢，被按照时间顺序的给连接在一起以后呢，它就变成了这个账本。所有的这些区块呢，被按照时间的顺序连接起来以后呢，它就变成了区块链，对吧？这个区块链系统是这样的，它每隔一段时间，比如像比特币系统，它每隔一段时间，它会生成一个新的区块。这个区块里面，它搜集了所有的这段时间之内的交易的信息，它把它打包以后呢，同时它会给你附带一个数学题，基于密码学的一个很难的一个数学题。这个数学题出来以后呢，就很多人就会去解这道数学题，大家解这个数学题的过程呢，它其实也是在验证所有的这个时间段的这些交易信息，也就是这个区块里面的这些交易信息是不是准确的这样的一个过程啊。解出来以后的话呢，可能就是大家验证啊，这是没有问题的，那也就说明整个这个区块链里面的信息是没有问题的。然后你先解出来的话呢，可能像比特币系统呢，比特币系统的话，它就会给你几个比特币作为奖励，然后这些信息呢被确认是没有问题的话呢，它就会被广播，然后被复制到所有的这个社区当中的每一个用户的电脑里面去，对吧？就是这个账本又被更新了一页，这么个意思。然后呢，你这个区块，它最后这个数学题的答案会被作为下一个区块，它的数学题的这个题干出现。比如整个这个每一个区块链呢，它都是这样被一个区块吧，都是被有序的被连接的很好的这样一个状态，所以呢，就是整个这个区块链它这个技术吧，第一，它能确保这个数据是真实的；第二，它能够确保这个数据是安全的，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就以比特币为例的话呢，比特币它很安全哈，它体现在三个方面。第一方面，刚才我讲了，它数据本身是安全的，对吧？第二呢，就是什么呢？
你可以匿名使用，你的身份是安全的。第三点是什么呢？就是你的使用手段是安全的，只要你有电脑，只要你能上网，你就可以进入比特币系统去进行交易，对吧？数据安全，你的身份安全，然后使用手段安全。所以它呢，比特币呢，在什么时候呢？它会被人使用，就是在有一个大规模的资金，它找不到正常的流通渠道的时候，这个比特币呢，就会被大量的使用，然后价值呢就会被炒高。比如说，在今年的5月份，当时中美贸易战比较严重的时候哈，然后那个时候川普加税嘛，这个时候呢，中国的很多外资就要往出走，特别是一些台资。以前我也做过这个视频，一些台资一些中小台商，他们想往出走的话呢，从中国的金融系统走，想拿美金走的话比较难，因为中国现在外汇储备不足嘛。他就会把这个审批程序啊变得很复杂，审批的过程很难，时间很长。但是呢，走这个地下钱庄呢又比较有风险，所以呢，这些台商啊，这些中小企业呢，他们就开始使用这个比特币这个系统。当时比特币呢价格暴涨，这个大家都可以去查哈。怎么操作呢？基本上就是说，先把自己的这个资产全部换成人民币。然后把这个人民币呢，在国内进行交易，买到一定数量的比特币。这个比特币说白了，它就是一些数字嘛。然后把这些数字，把这些比特币带到台湾去，对吧？然后在台湾呢，再换成新台币。你不换也可以，或者是反正这些数字你拿到美国，你也可以换成美元。反正是你把你的资产就带走了。但这个过程当中，它不会触动这个中国央行的美元。它就有点像炒作一个东西，像炒房子一样。大家都在买这个比特，都在买这个比特币的话呢，可能比特币会抬到一个非常高的一个价位。可能在要跌的时候，最后接盘的那批人，他们可能会有一定的损失吧。就是这样一个情况。总之，比特币呢，它就在一些资金没有正常的流通渠道的时候，它可能就会变得比较抢手。那这个台商撤资的这个情况哈，当然中国政府他肯定也看到了，习近平他也看到了，对吧？然后呢，整个中国的这个目前的经济情况呢，不好。然后呢，中国政府可能也在想问题，想这个解决的办法。那中国的经济情况它不好，说白了就是钱的问题呗。说白了就是钱当中的最核心的美元的问题。那美元，中国现在面临美元，它有两个问题，一个是美元它整个的数量不足了，整个外汇存底要枯竭了，对吧？出去的美元很多，进来的美元的渠道呢越来越少，这是一方面。还有一方面就是什么呢？在未来可能面临的这个美元的威胁，就是美元是由美国控制的，对吧？美国呢控制了两个很大的系统，这个以前我说了，一个是 SWIFT 系统，这个就是它控制这个资金的流动，特别是跨境的这个资金的流动。另外一个系统就是 CHIPS 系统，它就是负责美元的清算。如果美国在未来跟中国关系不好的话，把中国排除到这两个系统之外的话，那就是说中国的钱第一流动不了，第二你不能用美元，那这个整个中国的经济对中国的经济影响，那就不用我多说了哈。所以呢，中国政府现在就看到了这个危险，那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以前中国政府曾经试着就是说用人民币去挑战美元的这种权威，对吧？不论是流通渠道也好，或者是其他方面也好，但是呢，现在看来的话呢，难度太大了。那这个时候呢，可能有一些中国的一些人士吧，他们就看到了这个虚拟货币，看到虚拟货币的一些长处，他们可能就希望通过这种方式呢，去再次去挑战美元的这种全球的影响力吧。即便是不能在全球去挑战美元的影响力，它也可能在局部，比如说跟中国关系紧密的这些国家，大家可能通过这个虚拟货币可以能够绕开美元的这种影响力，大家可以互相交易啊、买东西啊，对不对？等等，能达到这样的一个状态，就是说白了，就是在全部或者是在一定程度上去绕开美元的这种影响力。但这个可不可能呢？我觉得这个难度太大了。为什么呢？你中国政府你想要建立一个虚拟货币哈？基于这个区块链技术建立虚拟货币，你不论这个技术水平如何啊，它背后需要两个字儿，就是信任，对吧？任何一种货币，不论以任何一种形式出现，它的基础就是信任，大家能够信得着你，然后呢，它才会用你去发行的这个就是货币，对不对？所以呢，你说中国政府的这个信任，它自己的信用现在怎么样呢？大家觉得怎么样呢？
对吧？它要是中国政府发行一种虚拟货币，你会不会用？其他国家的政府会不会使用？对吧？这个呢，我画一个问号哈，大家也画一个问号，可以去思考一下。再有一点就是什么呢？你这个虚拟货币发行出来以后，不论你这个区块链技术多么的好吧，但是呢，说到底，你还是要用网络，对不对？你还是要用网络，你才能够实现这种交易，对不对？那么你如果一旦用网络的话，你就逃不出美国的这个就是控制，因为什么呢？美国就全世界互联网哈，它主要的那种基础的服务器，或者我们把它叫做根儿服务器、根服务器，大部分都在美国。说白了吧，美国它可以做到什么程度呢？它可以在，它可如果它愿意的话，如果它下定决心的话，它可以瘫痪一个国家的互联网，就是你这个国家。让你完全变成一个互联网的孤岛，不让你跟外界相连了，它可以能做到这一点。它还可以做什么？它还可以让一个网站完全被屏蔽，就其他的人无法访问这个网站。这个美国也可以做到。其实美国它这个就是对全球的这种控制能力是全方位的，政治、经济、军事、金融，包括这个互联网，对吧？这个互联网这块美国还没用呢。当然这个轻易是不会用的，但是起码它对一些国家它是一种震慑啊。那些小国家如果它想用中国的虚拟货币，它肯定会考虑美国的想法呀，对不对？所以这个是我觉得在短时间之内想要去逃避整个美元的这种影响力，我觉得是几乎是可能性没有了。当然了，中国政府也没有说，就说我就是为了逃开美国的这种影响力，美元的影响，他也没有这么说。他也，习近平也强调了，说在很多领域想要使用这个，就是这个区块链这个技术。但是呢，起码我现在觉得哈，就是说区块链这个技术在这比特币在虚拟货币这个领域吧，用的是比较成熟了。但是在其他的领域呢，我还没有看到说比较成熟的应用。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大家要看到的话呢，可以给我留言哈。在未来能不能？使用上，或者在多长时间才能真正成熟的使用这个区块链技术呢？这些也都是一个未知数。所以呢，如果说习近平或者中国政府提出这个技术的原因，并不是要绕开美元的这个影响力，是有一些其他的用途的话呢，这个我还在短期内我还真的看不到。大家可以帮我分析分析啊。反正我觉得吧，所有的技术，包括芯片也好，很多很多技术吧，它不是说你就把那个技术本身掌握了就可以的。它很多技术它都是有一个基础的，这些基础你全部打牢了，你才能最后很灵活的、很安心的、很得心应手的去那个使用顶端的这个技术。比如说区块链这个技术，它就需要网络作为支撑嘛，它可能还需要建立一些硬件的设备，比如说一些芯片。那这些东西其实它都没在中国手里面，都在美国手里，对不对？那你只去使用它最上端的这个东西，基础不牢，所以它就很难持久。这个就是我的一些想法吧。今天呢又说了很多哈，然后可能也会有一些漏洞哈，然后大家可以给我补充哈，然后纠正我的一些错误。我就是希望在这样一种通过这样一种方式吧，通过做视频的，咱们共同的促进提高吧。好，今天就聊到这儿哈，咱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